S2O 举办的泼水音乐季，尽管大家怨声连连，活动还是照办。而现场画面曝光，被批以为是在某某水上乐园办活动。现场还是有少许观众，但跟主办方预期的将涌入30,000人的说法根本是天差地别。而有想要退票的观众在现场拿着票询问退款方式，只见工作人员回复，如需退票一律走法律管道，让想退票的观众相当心碎啊。而大部分观众都是冲着国际知名 DJ 跟 2NE1 队长 CLO 才买票的。如今扑了空，主办单位找来救火的竟是罗百吉，而代替 CLO 的是西小瓜。西小瓜本人下午开心发文，韩国的 CLO 不来，内湖的 CLO 暂时挡一下下吧，还说网友好聪明，我都没有想到这个名字。他的战袍曝光后也被粉丝大赞，好帅好辣好性感啊。